又香又好吃的花生，因含有丰富的营养被称为长寿果。古代有人吃花生治好咳嗽、痰喘，现代研究则发现，吃花生有助放松及睡眠。百年中医家族传人分享一种非常养生的独门花生吃法，简单好制作，可帮助人体代谢，改善三高。一、花生是营养宝库，可护脑、增免疫。花生又称为长寿果。花生之所以被称为长寿果，不是真的有长寿的效果，而是因为它营养丰富。在过去营养缺乏的年代，花生的丰富营养可以提升长者的生活品质。花生含有这些人体所需的重要营养成分。一、棕榈酸。棕榈酸是心肌能量的主要来源，吃花生可以让心脏更有力，尤其是平时油脂摄取不足的人，心脏会比较没力，体力也不够，吃花生可以迅速恢复体力。二、乙酰胆碱和亚油酸。亚油酸在体内可以转换成花生四烯酸。花生四烯酸跟乙酰胆碱都是大脑神经重要的营养物，可以让大脑记忆力增强，反应更快速。三、植物固醇。植物固醇可以抑制胆固醇的吸收。研究显示，摄取植物固醇2克每天可以降低10%的低密度胆固醇。适当食用可以改善循环系统，降低血压，也能预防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四、白藜芦醇。白藜芦醇是珍贵的抗氧化剂，可以清除因为压力过大所产生的自由基及过度老化现象。五、色氨酸。色氨酸是一种心情稳定剂，可改善焦虑、忧郁，对睡眠也很有帮助。睡眠改善了，记忆力和反应力都会提升。中医典籍记载，花生可以补中益气，可以开胃。很多人精神不好，是因为气虚，所以胃口不好，营养不良，造成气更虚。花生含丰富营养，能补气，吃后让人比较有元气，胃口也会打开，就能增加营养，打破恶性循环。中医气的概念可以理解为构成人体生命的能量或元气，这种能量流遍全身，维持生命活动。疾病或其他情况只有在体内气不平衡或不足时才会出现。营养增加了，免疫力也会提升。肺虽然是体内脏腑，但肺也是跟外界直接接触的器官。空气中的细菌跟脏污会直接进入气管、支气管，因此肺部需要非常强大的免疫力，避免受到感染。当出现咳嗽、痰多的现象时，免疫系统就需要各种营养来补充防御能量。一般来讲，因为妇女比较容易焦虑、忧郁，更容易出现营养不良、食欲不佳，同时焦虑也会破坏免疫力。而花生含有色氨酸，可抗忧郁，又有丰富营养，增强免疫防御。二、花生一营养多，凝血障碍患者可多吃。现代人面对压力或忙碌，身体会大量消耗元气，表现出焦虑、压力大、睡眠不好、记忆力或反应力变差。中医称之为气虚。人一旦气虚，就会记忆力不好，注意力不集中，反应也差，情绪糟糕。这时花生就是很好的食疗选择。此外，花生外层的花生衣富含对身体有益的特殊营养物质，因此食用时应该保留。一、膳食纤维。花生衣的膳食纤维可助肠道益生菌生长，促进肠道健康。二、抗氧化剂。花生衣含抗氧化物质，如多酚类黄酮，有助于对抗自由基伤害，减缓细胞老化，降低慢性病风险。三、天然植化素，如植物固醇或是鞣质，对于降低胆固醇、
改善心血管健康有帮助。4. 有助凝血。血友病患者、生理期无法止血的女性，皮肤容易出现红点、瘀斑，容易流鼻血者，都是由于血小板不足引起。食用花生时可以连花生衣一起吃，改善凝血。相反，血栓患者、生理期有血块者，或曾发生中风、心肌梗塞或静脉栓塞的人，则不适合吃花生衣。3. 花生配4种食物，疗愈功能强。花生和不同食材搭配做成料理，不仅美味，而且对身体可以发挥强大的养生功效。1. 口水鸡。花生跟汆烫的鸡肉加上一些调味料做成冷盘，因为鸡肉跟花生均含有大量色氨酸，两者加成可帮助心情稳定，浅眠者可提升睡眠品质。2. 花生炖猪脚。改善妇女产后的乳汁不足。妇女产后因多了小孩，生活改变很大，容易紧张、焦虑，影响胃口，造成营养不良。营养不良就无法正常分泌乳汁，紧张和焦虑也会抑制乳汁分泌。花生可缓解紧张焦虑。猪脚含有大量的胶原蛋白，提供乳汁所需的营养成分。3. 花生红豆汤。将花生和红豆一起加水炖煮食用。4. 乌醋泡花生。做法是将未煮过的新鲜花生装入干净的玻璃瓶中，加乌醋至没过花生，盖紧瓶盖，放置7天即可食用。体重过重的人，饭前吃10颗乌醋泡花生，可以增加饱足感，减少食量。消化不良者或大啖美食者，饭后吃5颗乌醋泡花生，帮助身体分泌胃酸，可以帮助消化，提供代谢水平。高血压患者吃乌醋泡花生可降血压，因为醋可以软化血管，花生又提供血管所需要的好油脂，能让血管变软，血压就不容易升高。4. 不宜炒、炸。花生吃法注意，不过要让身体很好的吸收这些营养。1. 避免炒、炸。花生含有大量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可改善身体代谢及循环，但也怕炒、炸、烤的高温环境，容易氧化变质，最好采取清蒸、水煮或卤的方式处理。2. 发炎者少吃。花生含 Omega-6 比例偏高，吃太多容易造成身体发炎，因此体温较高、容易口腔溃疡、皮肤痒、关节肌肉发炎疼痛的人尽量少吃花生。3. 寒性体质可多吃。若属寒性体质，冬天容易手脚冰冷者，则多吃无妨。5. 花生营养好，但酒类人不宜吃。虽然花生营养好，但有酒类人不适合食用花生，在进食前应该留意。1. 身体有旧伤的人，身体曾经受伤，虽然感觉愈合，平常也没有不适的现象，但一吃花生，有些人会旧伤复发，因为花生含有 Omega-6， 会促进身体发炎，疼痛就会出现。如果伤口尚未愈合，就更不能吃。2. 拉肚子的人不适合生吃花生，如乌醋泡花生会造成拉肚子更严重，但煮熟的花生比较好消化。3. 小孩，花生不易消化。6岁以下的小孩子吃过多花生，容易产生肚子痛、消化不良、腹胀。消化能力差者也要注意，尽量少吃花生。4. 胃溃疡患者，原因同样是不易消化的问题。5. 便秘、口干舌燥、上火的人，特别是炸、炒、烤的花生不适合吃，容易上火，可改吃水煮花生、清蒸花生。所谓的火是形容身体内某些热性的症状，
上火的具体症状有眼睛红肿、口腔溃疡、尿黄、牙痛、喉咙痛等。6. 熬夜者基本上身体都有火气，花生是容易上火的食物，所以熬夜者不适合吃花生。7. 易生痰者，花生不易消化，消化不良的人吃花生胃酸会过多，容易生痰，尤其是加糖料理过的花生更容易生痰。8. 易胃胀气者，花生属温热性食物，吃多容易上火，造成胃胀气。9. 热性体质者，花生属上火食物，热性体质者最好一天吃不超过10到15克。